place, a new home for a while. Let me feel alive. Nothing to hold me back. Take my time, just enjoy the ride. 大家好，我们是绝代双 Q， 我是大 Q 中叶，还有迷你 Q Henry 跟阿嬷，嗨！我们今天一家人来到苗栗南庄乡的云水度假温泉森林。对，我好像第一次来苗栗住这种度假森林。对，之前我们都是去苗栗露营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是蓝雀那个也是小木屋啦，其实有点像，但是这个又是不一样的感觉。这里就是那种花艺比较多。对，我们刚刚路上啊，它的整个布置都超级好，因为我们比较早来，所以我们还没有 check in 之前呢，我们就要先去它的温泉 SPA。Go！ 我们现在要去他们的泳池跟温泉，感觉很酷哎！它这个长廊很有 feel 哎，很赞哎！它有很多树的造景，而且刚好今天是礼拜五，没什么人，我觉得还很赞。这边有一区应该是冷的区。 但今天现在夏天很热，所以冷的其实也没关系。好，我们来里面换衣服，男生女生的更衣室这边，女更衣室，男更衣室。好，我们去换衣服，拜拜。这一区有一个室内的温泉呢，这边有按摩池、高温池，然后比较低温的，然后地中海玩再去冷的。哎呦，3温暖站，这个准备好了吗？那这边还有一区是小朋友区，哇，好赞哦！这一池感觉就很适合出去玩。Against it all, but made it through the day. 'Cause I found my way, I found my way. In bad times, I know I'll be okay. 'Cause I found my way. Cause I found my way. 住房的话，4点半以前可以拿一个迎宾茶点，我们去餐厅里面领。Go， 狗狗，好多狗狗。我们刚刚游完，还有泡温泉，好舒服哦。那我们要现在来拿迎宾茶点，拿到了。然后现在都是采用外带的形式。然后呢，它有附4杯饮料，哎，好赞哦。有柑橘茶、蔓越莓醋。我们现在要去拿钥匙的。我要说这一株是玉兰花，哎，好酷哦。这些全部都绣球啊。哦。 还没有开的绣球花，大家如果知道绣球花几月开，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说。我们今天来的主要目的就是看那个桐花，超美的，现在整片开哦。另外一集有跟大家去踏桐花的一个点，再跟大家分享。就看到很多植物，然后吸收那个芬多精，真的蛮棒的。这里太大了，我好累啊。太大了，脚会酸。好美哦，不知道是什么花哎，知道的人可以跟我们说。哇，这树好高哦，扁柏是不是？枫叶。 这是枫树哎，秋天的时候才会变红色的。这个是9重葛哦，哇，学到好多植物哇，还有这种宫廷造景。你看这条，这样拍过去好美哦。然后后面是桐花，很适合拍婚纱。然后现在我们要来接待中心 check in 拿我们的房卡，好气派。我们今天住的就是这3栋的其中一栋，我们住第1栋，很漂亮哎。老板说车可以停这边，很方便，不用走很远。比较可惜是没有电梯，但这样才有度假庄园的感觉，是不是？感觉蛮新的。我记得这3栋是新盖的，还有一个小阳台。来咯 A612哦，木头好香啊，怪物的香味好香哦。一进来这边有客位，哇，客位有免治马桶，好新啊。竟然有2种瓷砖拼起来的。 太酷了，有一种过城区的感觉。对，来看一下。浴室好。哇，这个浴室太大了吧！对，一热一冷。这个3角形是屋顶哎，好赞哦！有干湿分离的淋浴间跟厕所。对，淋浴完直接从那走过去。淋浴完哦，直接进来泡澡，有2池哎，而且都是块木，超香。睡觉的地方呢，哦，婴儿床哦，哇，这里有个床。 哇，2张双人床好大哦，这不止双人床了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和室耶，天哪，好赞呐！哇，还有这边是通往厕所的窗户，这个床好大，而且是低的，我喜欢。而且 view 超好，外面还有一个算蛮大的阳台哎。来，你跟大家讲一下这次我们住的价位多少？这一晚8800。8800。 火力发，我觉得网络上评价有好有坏，但是我觉得我自己住进来感觉还不错，还不错啊，就是真的大自然，所以蚊虫很多，所以要注意怕被蚊子咬这样。你就是来当住那种度假庄园的感觉啊，就是会很亲近大自然，可是你要有大自然，但就一定会有蚊虫。
my way, my way, my way. 因为饭店没有附晚餐，只有附早餐，所以我们刚刚去南庄老街买了晚餐回来吃。现在给大家示范一下怎么升起这个，打开这个，还有一个手转的，来喽，准备转起来。有了，可以到很高哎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你帮我盖起来。好棒。好，成功。我买汤板条，哇，还有这什么？菜包呢？菜包呢啊，然后这是菜头粿，哦不是，炒板条，赞的。做好。A new place, a new home. For a while, let me feel alive. 早安，现在我们要去吃早餐了。昨天住的在那边，我们要走去前面。它的早餐是从8点到10点，要走一小段路。可是我觉得这边环境真的很不错，那就准备去吃早餐喽。好 ，Go！ Get me up, somewhere new, somewhere I can find myself. Oh, I feel so alive. 球球哦，哇，麦片。他每天早上都跟我说他吃球球，害我都很伤脑筋。吃球球，粉红色的啊。面包种类蛮多的，有这个我还烤了一遍，感觉很好吃。还要，你看我这个，还要自己烫，然后加它这边有肉燥，然后跟那个高汤现做的一碗。不愧是客家庄，就是有这种第一次看到有客家板条。我们刚刚有问他可不可以坐这个车，他说等一下，好像可以哦。他有2台，应该是有一台要回来载我们了。坐车。威林爸爸来了，哇，好帅哦！太帅了！自己骑车，好帅啊！耶！OK， 我们要check out了，好好玩哦！我觉得我们住这间真的不错，好玩对不对？这间饭店好玩对不对？我觉得应该算是苗栗算不错的，因为苗栗好像都没有什么比较好的大饭店这种，都比较多偏民宿或是那种villa这种度假庄园比较多。之前看评价就是有好有坏，就是蛮2极的。但是我觉得住这间小王子真的不错，大家可以住看。那可能比较旧，这个就真的是最新改。其他我们没有住过，可能要看老爸他们影片。对。然后这边风景真的很漂亮，然后就有泡汤的啊，又有儿童游戏池啊什么的，我觉得度假起来很舒服。然后附近又有南庄老街，这样。对啊，很近。对，只是蚊虫真的非常多，要记得带防蚊衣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喽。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留言、开铃铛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，阿妈拜拜。